哇！透过几个连线来关心山陀台风它的一个动向哈，我们几个 live 来看到的是，它的这个强度已经转弱变成中台，但是呢，风大雨大，目前在屏东的情况如何？其实，在台风天遭洪灾记者是非常的辛苦的。我们请在外场的沈婉仪来告诉我们。好，主播各位观众，继续带大家来关心山陀尔台风对于南部造成的影响。我们现在位置呢就在屏东的潮州，那你也可以看到呢，像是我旁边的路上这边啊，非常多的这个树枝还有树叶都飘落在路上，就是因为今天下午的风雨真的非常可怕，而且在这个路口的交通号志基本上是已经停电的状况了，就是因为受到台风影响。那其实有很多民众在晚上出门、下午出门的时候，真的都感到非常的害怕，因为风雨真的蛮强的。姐姐跟你问一下，我们跟你聊一下说，因为下午的时候你出来的时候，那时候状况怎么样？帮我们简单形容一下。风雨蛮大的啊，我走出来走到一半，有风太大，我差一点有一点要倒，我就慢慢走这样，那这个台风这样子看起来，你今天下午这样经历了下午，你觉得这个台风是威力蛮强的？蛮强的，蛮强的。很多东西在路上飞吗？那时候路上的状况，大家东西都掉下来在路上了啊，这边是因为电箱的关系。电箱爆风阻，对，停电吗？不是嘞，没有爆啊。就是你刚刚说的那个原因。原因就是我们早班的姐姐说是电爆啊，电爆炸了，她吓一跳啊，所以就没电了，停电的，就停电了。谢谢，好，注意安全啦，注意安全。好，你可以听到呢，其实今天下午这个山陀尔台风，它虽然在今天12点40分登陆之后呢，对于台湾呢是造成剧烈的影响，但是呢也慢慢减弱为轻台了。不过你可以听到一个下午的这个肆虐之后呢，在沿路上面都会看到非常多的树枝断裂，甚至是很多东西都倒放在地板上。我们也会持续在屏东替大家掌握最新的情况。以上目前现场最新，想把时间镜头交回棚内。好，这个时间点刚过8点，有很多的县市呢准备要来宣布说是否停班课。那目前掌握到的消息，先提供给观众朋友：宜兰跟南投明天是正常，正常不要听错了明天是正常要上班上课的其他的消息如果最新传进来呢，也马上的我们会透过目前我看到的是基隆说明天也是照常上班上课，还有的台东、苗栗，都说明天是正常的上班上课。新竹县政府也是正常上班上课。等一下我们一并呢，透过我们的标题还有我们的侧标，提供给观众朋友。那再来呢，最新的连线我们要看到的是在傍晚的时候，新北市的这个瑞芳区因为它其实这几天它的降雨非常猛烈，12小时累积的雨量已经达到330多毫米了。在瑞芳的有一个地方，这个社区叫阿美家园呢，就发生了土石崩塌的情况。它的连外道路是受阻的，不过现在好消息传出来是没有人受伤。现场的情况，我们连线给记者陈昭文。主播持续带你来关注山陀尔台风在台湾造成的灾情根据了解呢，在稍早的时候呢，瑞芳的山区是发生了大规模的土石坍方的状况。那你可以看到呢，目前的这个通往阿美社区的连外道路是整个被阻断那你可以看到土石崩落的状况，是连说这个树木也都被连根拔起，这个道路中央都充满了土石以及沙石那你可以看到这个目前呢是其实在这个土石沙石背后呢是一个宽敞的道路，那目前是完全看不到的。而稍早的新北市消防局接到通报之后，也到场来关心这个状况来听一下他怎么说。我们一开始接到通报是说有坍方，对，然后在阿美家园位置。那是现在你们预估这个造成了就是这个交通阻断不会影响到多少户？因为听说是50户。目前不确定公所这边里面驱除几名那个民众。对，那下面有看到这个消防车，那你们就是如果有必要的话，也是会提供这些去协助。是，没错。根据了解呢，因为这个是通往原住民社区阿美社区的唯一的连外道路那目前这条道路的发生这个土石崩落的状况是影响到了大约50户左右的人家那目前呢，还有待公务局前来这个评估状况，才能进行清运的工作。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土石崩落的状况其实是非常严重的。那在这边也要提醒观众朋友，若非必要，千万不要
出门，也务必做好自身的安全哦。那你可以看到现在还有不少的大大小小的石块正在往下掉哦，也要提醒这个民众要注意自身安全。以上是记者在现场为你掌握的最新情形，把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好，目前回报的消息哦，明天基本上多数的县市都是正常上班上课。那刚刚我们昭文他连线的地方是这个新北的瑞芳，瑞芳比较特别，是因为它这边有一些这个土石崩塌的情况，所以瑞芳呢这边他们是可以这个停班停课的那所以有一些局部的地方就区隔开来了。好，那我们现在呢要进入到我们来看到是高雄，哇，高雄今天真的是惊恐一整天呐，因为呢这真的是破历史记录了在高雄的港区有17级的强风，市区的部分离港边没有那么近市区也有15级的强阵风，那么造成的灾情其中呢在高雄港有工程的这个鹰架整个就垮了，在第7货柜中心这边的货柜哇，直接被风吹的就卷起来在空中翻滚，还有呢这个海面上出现的这个大浪也是非常惊恐的因为它越过了洲际2期的这个西海堤，整个越了过去。高雄市也非常罕见的，好像是我们在这个遇到地震的时候不是会有国家级的警报吗？高雄市他们发出的是台风的紧急警报，提醒民众赶快要到室内去躲避。高雄港区白茫茫一片，狂风夹杂着雨水，机车倒了，脚踏车飞了。网友戏称这里是海港摇滚区，甚至高雄港洲际2期西海堤猛烈的巨浪袭来，几乎要把建筑给吞噬，堤防挡都挡不住。强风肆虐高雄港，第7货柜中心里的货柜更是一个接一个空中翻滚。山土儿台风中午登陆高雄，市政府还发了国家级警报。高雄市政府12点左右发布紧急避难通报，标注山土儿台风登陆旗津小港一带，请民众尽速室内躲避。山土儿的狂风登陆前，高雄气象站测到的风速最大阵风14级，高雄港的2港口信号台10点19分测到17级阵风，破了测站的历史记录。上面的那个水塔，很多水管都断了，就很像石头在砸窗户，很恐怖，不敢出门。高雄市区从清晨开始强风不断，前镇区的货柜场一片混乱。除了台风登陆的警报，户外移动的民众还接连收到强风通知，警告风力会达12级到14级。我们收到警讯的朋友们，你们可能在未来2小时会发生这样强风。山土儿台风强劲，对南台湾造成了威胁。高雄港17级的阵风创测站的记录，也让主管机关罕见的接连发警讯，提醒民众千万注意。三立新闻综合报道。好，高雄创纪录的风速我们镜面上所整理真的是全民都是记者因为呢，大家的从家门卖出去叠糖啊哇这样子看呢，就发现说哇，真的是非常恐怖。我们先看这半边这半边是什么呢？你看整个铁皮本来呢这个铁皮屋可能是比较老旧的关系整个就这样被吹掀了。还有这个民宅我觉得家里面住户这一定觉得非常恐怖。我们家铁窗怎么会抖动那还有呢，你可以看到这个停车场的屋顶被整个吹垮啦。卖场这个卖场是非常知名的，没想到那个卖场呢，也因为它其实是靠港区稍微近一点所以呢，这个卖场它的屋顶呢也似乎有这个破洞或怎么样整个风雨都这样灌进来。但我们进一步还要来看到的是几个便利超商其实便利超商呢，大家觉得在台风天可能过去买个东西其实蛮方便的高雄有好多家的便利超商的玻璃不只是大门口，包括呢这个天花板有一些轻钢架等等商品也都整个被吹飞了那很多的民众都觉得说天哪，实在是太可怕！这是高雄人今天经历的一天。山土儿强风狂灌高雄，不止吹爆小港居全家便利商店玻璃，连内装天花板也掀飞。只见店内电灯、电线挂牌被风吹到飞的飞、断的断，黑压压一片，就像刚被轰炸过，和原先模样真的差很大。而走近一看，整片落地式玻璃全塌了，还压坏附近停放机车。便利商店室内变室外，装潢木板、货架散落一地，满目疮痍，吓坏路过民众。对啊，这超大，我们铁窗都在摇。我想说怎么会这样子？然后我刚问里面说是第一个风切就中了，它是从里面整个飞出来的，蛮可怕。有没有吓一跳那个时候？我们要尽量注意一下。好，谢谢。而惊魂未定的便利商店店员还不只有他。前进区莱尔富同样惨遭山土儿吹垮，正在买午餐的民众看傻眼。吊灯
狂摇，还忽明忽灭，一旁商品纸箱掉满地，店员录下的仓库视角也很惨，直呼仿佛看到人生跑马灯。另一头鼓山区 Seven 也有灾情，不但玻璃全毁，书架也被吹倒，面目全非。而这仁武区八德西路槟榔摊也不敌强风，老板娘刚找完钱没多久，整个摊位就被吹到大街上，消失画面中。台风山图儿龟速前进，但携带17级阵风，让整个高雄很有感。3顺高雄做报道。高雄的旗津，它这边也是靠海哦，在靠海的这个地方呢，就发现说有一些地方其实就已经积淹水，而且呢，在港口边浪一波一波的打上来。那我们要来看到的是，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火光呢？这个是在中州山路附近这里发生什么样的情况？因为它的电缆在台风的吹袭下居然就断裂了，那么多次还发生了有爆炸的情况，其中有一位民众疑似不晓得是不是触电因此受伤送医了。那么消防人员到现场来安置好民众之后，准备要赶快的灭火，但是就在灭火的同时，突如其来的又发生了一次爆炸，让消防员的头盔都因此撞歪了。不要再过去了啦！快跑前进，终于安全进到屋内。3号早上，旗津中州3路300多号附近，疑似强风吹断电缆。持续降雨加上路面积水，落在地面上的电缆断裂处一直冒出惊人火花，甚至不时出现爆炸。哇！爆炸产生的浓烟几乎笼罩整条马路，严重时甚至还炸进一旁住家。变电箱起火爆炸，还不小心波及无辜民众。有人受伤吗？有啊，有伤啊，有人中死了。360号啦，这火枪快透的啦。照着变电箱起火，导致一名叶姓男子受伤，经警方先行采取就医，前往医院救治后无大碍。消防人员现场安置好民众，准备灭火时，突如其来又一次爆炸，让消防员头盔都被撞歪了。等到开始灭火时，地面上电缆再次让消防员饱受惊吓。台风天一场突如其来的意外，幸好只有人员轻伤，对当地居民来说真的是不幸中的大幸。3立新闻翁玉文、黄大卫综合报道。